你好，谢谢你配合我这么热的天气蹲在马路旁。我从来没有想过，一个地方的特色竟然会是人孔盖。首先，这个人孔盖绝对是我这辈子看过最漂亮的人孔盖，我没有看过这么漂亮、这么特别的。对，它对北区是有什么含义在？为什么北区愿意把一个人孔盖设计得这么漂亮？那我们先谈到我们台南府城过去有非常丰富的历史文化的背景跟底蕴。好，那尤其像我们北区这个地方，好是属于正北坊的区域，好也是一个传统的历史街区。是，那尤其我们在地哦有三老爷宫这样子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信仰的庙宇哦，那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色就是有12花神这样的传统故事，12花神的壁画。是。那我们为了让这些故事呢，跟我们的传统空间结合在一起，让我们的在地居民或者是游客来这边寻幽探访的时候，也可以注意一下脚下的这些环境，也许就会不经意的发现，这边有一个特色的图案。是，那他就可以进一步去追寻，它背后的故事到底是有哪些特色？原来，所以你刚刚有提到12花神，是，所以该不会有12个不一样的人孔盖？对，当然真的有哦，对，真的，目前我们只安装了4种款式而已，4个款式，4个花神，4种款式的花神而已。三老爷宫的12花神是庙宇中难得一见的艺术瑰宝。设计团队将12花神转化为人孔盖彩绘，展现了对宗教文化的敬意以及创意巧思的融合之美。而接下来我要拜访的这位老师，也将他的艺术天赋倾注于宗教领域。据说他与神明之间有着特别深厚的缘分。我们现在请到一个非常厉害的彩绘工艺师，就是我旁边的杜老师。嗨，你好。嗨，杜老师，你好。听说杜老师你有很多的作品，可是你最出名的作品是画王船。对。王船你大概画了几年了？我画了差不多20几年了。老师，那我看去年有办这个王船的仪式，所以今年应该没有。我今年就是说有些客人订的东西啊，就像这个灯笼啊，还有一些宣纸的作品啊，就像这个作品啊。他在庙宇画这种传统的神像这些故事这种作品，他的地位很高，就连开基玉皇宫都会找杜老师去，这个就证明了他的实力。这个是平常会挂在寺庙里面的灯笼。对，有时候他们有时候庙会在绕境的时候也用这个灯笼。刚刚呢，老师很勇敢，他愿意让我画线条，就是旁边的那种，好像是衣服的那个线，还是反正就是只是那个外面黑色的线。其实不简单因为你拿的那个手势就已经不稳了，比起我放在桌上一片纸，他这样子拿。然后老师示范了一下，他画了很长，画得很顺。可是我画，卡住了。那个当下我很紧张，老师也很紧张。他毕竟是收钱在做这件事情，两个人就在那里互看，两个都很紧张。然后老师说没关系，救得回来。那老师，你画一个灯笼，你要画多久？像这样子的大小，这样算复杂吧？要看内容，复杂度中间、中上。差不多中间了。中间，这样在中间哦。那你画一个这个要多久？这样画这一对的话，可能就是从构想到画到好，差不多也要差不多20天吧。20，这样很快如果构想比较慢。然后老师刚刚在画的过程，他也有提到，画这个就很像是剑法，也就是一种功夫，都在手腕里面。对，那我不知道，可能我习惯写字，就是我不会用手腕写字，所以才知道我们两个人之间的实力的差距在哪里。因为我画短短一个线就整个很卡，又很歪又很陡，可是老师就很干净的、很漂亮的完成这个。
杜老师是台南市府无形文化资产、王船彩绘列册保存者，也是北区5大民俗工艺师之一。他在宗教艺术的深厚贡献，令人由衷敬仰与佩服。而我的下一站也是一座了不起的作品，位置就在不远处的成功大学。杨小姐，你好，你好，我是肯纳。嗨，你好。你好，这里是成功大学的什么地方？它是校区，我们校区之一，算是一个示范基地啦。因为我们里面做了很多的研究，它是我们建筑系的教授林宪德教授他去规划设计的。那林宪德教授他是做绿建筑的，等于是一个大佬。所以呢，它对于这一栋有很多不一样的设计在里面。那我们可以进去里面看看。太好了，太好了，这里面应该很多很厉害的东西。有一些比较奇特的建筑设计是可以参考的。我们现在在绿色魔法学校的2楼。对，这是一个会议厅。这是一个会议厅。是会议厅是我们魔法学校很重要的一个地方，因为它很多建筑的设计其实都放在这个厅里面哦，包含你看到所有的通风啊，还有照明啊，其实都在这里面有所谓的魔法在。你刚刚说通风，通风在哪里？通风就在我们下面舞台下方。对，哦舞台下方呢一整排都是通风闸门，所以呢，它就是会有一个风，外面的风可以引进来。大楼的外面，对，我们的建筑物外观它有开了几个开口，就做了闸门啊。我们上面也有闸门，它的空气会这样一路的带上去。那带上去以后，它的风的对流会越来越大。所以有点那边是烟囱的一个概念。是哦，你好聪明哦。没有，你形容得很好。我们现在来到了绿色魔法学校的3楼，是，然后听说这里是卢理事长亲手打造的一个地方。谢谢啦，因为是哦这个地方是集众人之力把它完成的。那你当初为什么会想要改造一个绿色建筑？绿色建筑是一个时代的趋势。那因为绿屋顶它能够节能降温，然后营造一个微气候的环境。你说节能，它为什么在屋顶上种植物可以节能？因为它可以降温啊，所以降温，所以它就可以省掉一些电费啊。冷气对啊，是它降温的效果有这么好吗？我们做过一些实验哈，最高的降温效果达到7.8度，7.8度，平均都有5到6度的平均温降。7.8度很高哎。是的，30度直接变25度。对，25度是冷气房的那种，不用开冷气。对啊，所以它有没有节能？节很多能，节很多能。我相信它应该还有很多特色吧，除了节能以外。这个很简单，台湾是一个多雨的国家，雨水很多啊。然后你看我们最近台风，然后降下的暴雨啊，那你看说我们这个绿屋顶上面，它具有可以减缓洪峰降雨的这一种吸纳这些水降下来的时候，它先把它吸在这个绿屋顶上面，然后它底下有一些系统，它是有蓄水功能的。蓄水在这个屋顶上面，它雨水过多，它慢慢的溢流到我们的排水系统，所以它是不是可以减缓洪峰暴雨的径流呢？所以就算暴雨，你那个水也不会浪费掉，对，你还是可以有储水的。所以你看，我们下来的雨都被它截留在这个屋顶上面了然后它因为阳光照下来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水蒸气的蒸散，然后它会有微气候的形成。在绿色魔法学校，每道墙、每扇窗都是有意义的设计。这是一座非常伟大的绿建筑，
更彰显了台湾在永续设计上的实力。下段节目中，我们将走进一间极具特色的博物馆，虽然规模不大，却藏着分量十足的故事，绝对让你感到惊艳。